啊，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是咳嗽。啊，咳嗽啊。现在天上智能飞行物离地面很近了，它稍微有一个细微的动作啊，比如说那个智能飞行物头部稍微前倾一点，前面前倾一点，下面就产生很大的风啊，往这个方向，前倾一点。假如说它后倾一点，那么这边产生很大的风，尾部那就像一艘，它是这样的样子啊，这样。如果它前倾一点，风就这样，风就这样；如果后倾一点，风就这样。现在它细微的一点点变化，都产生很大的气流对地面产生了很大的气流这说明400个智能飞行物离地面很近很近了，离地面很近很近了。而且今天早上我看了一下子那个网上面，飞机降落失控的很多很多，只是说没有，造成那个机毁人亡这样的事但降落的时候已经很困难很困难了说明那个已经越来越近越来越近了嘛，越来越近了你说现在我知道了，这个400个智能飞行物离地面越来越近了越来越近了现在我知道了，我知道400个飞行物离地面越来越近，越来越近了。而且它一点点的细微变化，都会在对下方的那个气流产生很大的影响。而且它一点点的细微变化会对下方的气流产生很大的影响。然后就是好像把这个信息吸到自己心里了装到心里了这个信息也就这个变化我完全的知道了是我相当于变成了身体的一部分了。那身体的一部分的话是自己的身体一部分的话，完全融合到肢体一部分的话，就像那个人体一样，不会产生排异反应了之前还没装到我心里的时候，就像那个排异反应，你有风力过来，我就对抗你，有点像是这样你像对抗的话，就叫排异反应了，生物学上叫排异反应了。现在这个好像你，我完全认同你这样的，我完全感知到你，就是你几乎成了我身体的一部分了。那成了一部分就没有那个排异反应嘛，不排斥了嘛。那不排斥的话，现在相当于那个摇啊摇，晃，好像对我没影响了信息上是这样这个信息表达的是这样，是不是后面这个智能飞行物对人体，对这边没反应？我估计还有，因为要传消息给你表达但是前面这个信息呢，表示你就像是融为一体的感觉表达这个信息